大家可以猜猜这款龙涎香价值多少？第一位猜对的朋友有奖品。龙涎香又名龙腹香，其实是抹香鲸的未解石。史料记载，中国是世界上最早发现龙涎香的国家。早在汉代，有渔民在海边捞到了灰白色的蜡状物，直接闻它就有一股强烈的腥臭味，但是干燥后呢，却有特殊的香味，点燃后更是香气四溢。当时的人以为这是天上的龙滴落在海中的口水，因而起名龙涎香。龙涎香的形成过程漫长，且漂浮于大海之上，非常难以获得，因此价格很昂贵，基本上和黄金等价，甚至超过黄金。大家以后去海滩啊，如果你捡到了这种臭臭的灰色蜡状物体，说不定它就是龙涎香，那你就发财了。龙涎香作为名贵的香料，是高级香水中不可缺少的定香剂。我也做过含有龙涎的线香，味道特别的好。大家可以猜猜这款龙涎香价值多少？第一位猜对的朋友有奖品。关注我，教你外面学不到的沉香知识。